看《延禧攻略》，主演们都老了，继后因为比音洛大了整整10岁而整日忧思，生怕自己容颜渐衰会失了皇上的宠爱，于是他大量食用鹿胎膏和紫河车来永葆青春。鹿胎膏其实是未成型的鹿胎，而紫河车是人类的胎盘，听起来非常残忍，但却是女人不弃养却的良药。衰老似乎是每个女人都会害怕的事情，别说年过不惑的季后了，就是90后也处在初老的尴尬状态中。前段时间自拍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我长了好多颈纹，一笑法令纹也很深，我赶紧囤了一大堆颈纹霜和抗皱产品。其实25岁才意识到抗老已经晚了，因为一旦长了皱纹就是不可逆的抗衰老，一定是预防大于治疗的。不过如果你像我一样看了皱纹了才想起来抗衰老，也不用害怕，起码市面上的抗衰老产品还是能抑制情况恶化的。如果你也出现了以下状态，那你也要抗初老了。皮肤初老的表现，眼角嘴部等部位出现细纹，法令纹明显，肤色不均匀，暗黄暗沉，痘印越来越难消，出毛孔越来越明显，并且伴随肌肤松弛，脸部冒出了一点点斑，不是晒斑，但就是消不掉，晒后不容易白回来，皮肤越来越缺水。皮肤初老的原因，肌肤老化是两个过程的结果，自然老化和外源性老化。自然老化是与年龄变化和遗传因素有关的，外源性老化包括紫外线光老化、夸张的表情产生表情纹、抽烟喝酒等不良生活作息。抗初老的年纪，25岁到30岁肌肤机能开始慢慢减退，自我调节修护也开始减缓，老化问题变巧巧的显现出来，此时需要开始使用一些具有防止老化功效的产品，帮助肌肤减慢老化的速度。25岁以前不一定需要抗氧化精华，但是防晒绝对是必不可少，防晒专题之前写过，大家可以直接戳下边的标题，防晒测评，小长假之后仍然让你白的发光，做对了物理防晒，白了一个度。另外还要加强运动，并且多吃炒番茄、茄红素。如何抗初老？衰老一旦开始就是不可逆的，我们只能在小细纹爬上你的脸之前延缓它的出现时间，足以预防大于解决。抗初老产品成分为 A 醇，抗衰老的全能手，在护肤品行业中已经证实过的最有效，也是市场上最经典的抗衰老成分，就是维 A 醇，是黄醇。维 A 醇在被皮肤吸收之后会逐渐转化成维 A 酸，而维 A 酸可以减少一种会消耗胶原蛋白的酶使的胶原蛋白的消耗减慢，从而延缓衰老。一般而言，维 A 醇产品尤其是高浓度的维 A 醇产品往往有一点刺激性，使用的前一段时间可能会出现脱皮、泛红和刺痛的感受，对于耐受皮来说可以坚持一周看看能不能建立耐受，也就是说忍一忍就过去。对于非常细小皱纹而言，一周到两周之内开始看到有一些效果，稍微深一些的皱纹需要几个月的时间，对于非常深的皱纹基本上护肤品是不可能真正去掉的，顶多是缓解。 VA 精华液参考价格268元，30mg 是美国抗衰老抗氧化品牌 VA 面部精华液的主要功效性成分，就是 2% 浓度的 VA 酸。与欧美传统猛药型产品不同，它是将最有效的抗皱成分视黄醇通过包括黑科技 HPR 技术进入皮肤底层， HPR 既能保证维 A 的强大功效，同时又极大的降低了其刺激性，让肌肤不泛红、不起皮、不刺痛，大部分敏感肌也可以安心抗老。不过要注意，维 A 类产品有感光性，只能晚上使用，洁面后使用5到8滴，均匀涂在脸上，两周以后就能看到效果。维生素 C 不仅是白，更要能衰老，涉及到了自由基、紫外线对细胞的伤害等，而维生素 C 具有其强大的抗氧化效果，如果配合上维生素 E 一起使用，其抗氧化效果会是1+1.2 的。除此之外，维生素 C 也能一定程度刺激胶原蛋白的产生。安瓶精华参考价格389元，60毫升，比较滋润的一款安瓶精华。我的建议是大油皮，冬天用干皮、混油皮可以不用在意，随便用配方上。它主要含有的功能性成分就是维 C， 还有他们家很自豪的聚糖蛋白的添加，可以更系统的对抗氧化，促进肌肤胶原蛋白的再生。刚上脸会有一些润，需要稍加按摩吸收一下，后续跟一个防晒就可以直接出门一整天，下都不会暗沉的，及时抗氧化上做的非常出色。果酸焕肤抗衰大家族，果酸焕肤
也是医美中很受欢迎的一个项目，而果酸添加到护肤品中也同样可以有效的抗衰老。果酸最大的作用就是促进表皮的新陈代谢，能够加速老化细胞脱离刺激细胞和胶原蛋白的再生。菲洛的菲洛加焕颜滋养晚霜参考价格398元，50毫升。菲洛加是来自法国的顶级抗老化护肤品牌，早就在1978年就致力于抗衰。晚霜中含有专利成分 NCTF 加透明质酸，可深入肌肤真皮层滋养肌肤，舒缓平滑皱纹，提拉紧致松弛肌肤，搭配复合果酸，温和可控的完成去角质过程。甘醇酸、苹果酸、乳酸、水杨酸和杜鹃花酸，另外还含有玻尿酸和熊果素，主要功效是除皱、亮白、净化肤质，味道是浓郁的酸味。伊丽莎白雅顿时空焕活胶囊精华液参考价格360元，30粒金胶，含有神经酰胺、植物精华、维生素 E 等成分，帮助锁水保湿、淡化细纹，是一把好手。除了抗初老敏感肌，用来修复屏障也很推荐。当然完全不含水的配方，避免不能会油腻涂在脸上，需要轻轻按摩几分钟帮助吸收，使用感不是很 nice， 所以大油甜的小仙女就自觉绕到吧。好在效果惊人，晚上使用后直到第二天肌肤都是润润的状态。一级吧胶囊的包装是个加分项，每次一粒抹全脸，用量精准，还不用担心污惹剩余精华。六胜肽预防表情纹的专家，六胜肽被称为类肉毒杆菌素，肉毒杆菌素在医美项目中被用来驱皱，与肉毒杆菌素类似，六胜肽可以抑制神经传导素乙酰胆碱的释放，来减少肌肉收缩，从而减缓皱纹的产生。不过要强调的是，六胜肽虽然有减缓皱纹产生的效果，并不能真的让胶原蛋白再生，所以适合用来预防表情纹。大红瓶新生素颜霜参考价格290元，50毫升。大红瓶还是比较便宜的抗衰产品，他们家本领是奇迹胜肽 B3 科技，也就是烟酰胺。烟酰胺是美容万金油，也可以对抗衰老，里边的棕榈酰五肽负四是胜肽的一种。大红瓶更像是一款乳霜，比较柔润而高保湿的就特别厚，所以大红瓶对于混油来说也比较亲肤，上脸好推开，延展性不错，吸收速度中等，偏上涂抹均匀后脸上光滑有弹性。除了脸蛋，其实眼睛才是最容易显老的部位，眼周小细纹如果不认真护理，很容易变成鱼尾纹，所以抗皱眼霜也要提前囤起来。悦薇抗皱精华眼霜参考价格455元，15克。这个号称小熨斗的眼霜是资生堂旗下的明星产品，这款眼霜的质地比较清爽，延展性很棒，特别容易吸收，去干纹细纹的效果杠杠低，配合他们家的眼膜效果翻倍，眼周干纹什么完全不存在的。日本很多护肤品的包装都非常人性化，比如这款眼霜的使用方法，他们会将每次的用量都给你画出来，哪怕对日文一脸懵逼的小可爱都能秒懂。再了伊丽丝尔优越活眼眼唇抚纹精华霜参考价格388元，15克。据说目前日本只有两款精华霜通过了专业的抗皱检测，一个是 Polaja 的另一个就是资生堂的这款伊丽丝尔眼霜，但是它的价格比 Polaja 亲民太多。这款眼霜的质地是乳液状的，很轻薄厚重的眼霜产品，真的非常容易长脂肪粒，和悦薇比滋润效果更好，也更容易推开抗衰老。这条路道阻且长，但是我们还是要积极应对，长期坚持，在衰老真的来临之前给我们的皮肤打下坚实且健康的基础。